喜欢，怎么办 ？Oh my god！ 难了！哇，这个太难了，这个太难了。这太好了。哎，我们这一期开始之前不是信心满满，觉得这盏灯必亮吗？这怎么弄？幸福的烦恼现在是都这么优秀。对，这两段都是震撼的发挥。我们先说前面韵林那一段。哇，那一段完了之后，我内心真的难以平复，久久难以平复。我不知道为什么韵林实际上有非常清新的一种特点，好像属于这种年轻世代、00后世代沟通交流和访谈的一种新范式出现。他的接话怎么那么自然，又短又细，然后像小针一样准确。说我们当时每个人抽了自己一巴掌，谁先抽的？就他那个下意识的反应太棒了。我自己会觉得是王韵林的这段采访是成熟的采访者的样子。因为我一直觉得，就是某个行业做到某一个级别的时候，他一定是有天赋存在的。对，天赋加努力才可以达到那个级别。在这段采访中，我甚至都没有见到青涩。这个是让我觉得特别感到惊艳的。虽然说张春和这个庞征那个故事特别感人嘛，但是如果说采访的话，我还是选王韵林。还有一组，选2组。选2。就现在你要选1、2名。哦，那就是雨佳和诗文嘛，是第2。没错。但是我觉得王韵林的那个是断崖式的。哇，这么高的评价，在这4组里面，韵林是断崖式的优秀。他是一个完全成熟的，这段采访拿出来就是成熟的采访。哇，天哪！简单的说，就是你看完一段采访之后，你对这个被采访者，无论你认识不认识，你不认识人，你可能会想认识他，对不对？或者你对他有一个觉得这个人是丰富的、立体的。那你认识的人的话，你会觉得说他有这样的东西，有增量信息。就我们采访叫说重新打量每个生命。比如说对于公众人物来说的话，他有没有被重新打量？叫葛莱女和 Fly， 我甚至看了他俩的采访之后，你知道，我现在对这俩人感兴趣，我想采访他们。你们觉得里头有什么废问题吗？起码现在呈现出来的没有。但是我至少我个人的感觉是庞征也很好。我觉得如果一段访谈的内容可以打动看的人、听的人，它本身就是有质量的。至于我是用一个问题激发的，还是用我自己的故事激发的，我都是激发。所以我觉得在这个意义上，采访者有的时候未必是用一个问题，他敢于用自己的故事来激发，当然也是一种激发。他激发了张春对某种生命状态的表达，就那个表达本身是感染人的。就是韵林和庞征，他俩一个很大的区别，一个就是让你有没有回到当时的场景里。韵林其实一直在让 Fly 回到细节，去给大家展示出来我有这些东西。但庞征给我的一个感觉是，张春老师在照顾庞征。是的，在治愈他。对，在治愈庞征。如果说只是对人物的理解的话，肯定是我对 Fly 更好。但是那种情感触动上来说，肯定是庞征这一组会更好一点。我从观众的角度，我觉得我在那一段里面，其实我是有收获的。就如果你前面对张春了解的特别多，你会觉得说但其实大多数的人也许没有对张春那么多的了解。那么那一段，我觉得我在那一刻从情绪到内容上，我是被打动的。它也许不完整，但是它打动人。我的评价是一个采访者，那采访者的话是王韵林，他是靠着采访，就真正是访谈的这种状态出来的。庞征的话，他是在某一个点打到了这个他的被采访者。有没有这种可能？就比如说庞征去采访另一个人，那你觉得他现在呈现出的这个采访的提问的方式和表达的方式的话，会达到什么效果？但是你也没有办法判断，叫庞征去采访另外一个人，他不会用别的方式。好难。来，各位，因为这是 team 的作品，所以这两者都要涵盖其中。那至于这两者谁的比重会更大，需要建立在我们对4位导师的推测之上，因为是他们做决定，而我们的这个猜测要跟他们一致，我们就亮灯。事实上，你要猜鲁豫。核心落点在这里。
因为我们在这一轮探讨的最后才来做出这个判断，所以没关系，我们可以先来聊里面很好玩的小细节。我觉得这过程当中，庞征这一组，他感觉他跟访谈嘉宾像在照镜子，人生经历太过于相似了，母亲的工作、父亲的遭遇、家庭的变故、人生的阶段和在过程当中的反应和成长。我们在过往的人生当中有没有哪一个瞬间遇到一个人，感觉像照镜子？你有吗？有一个老师跟我说，未来我会遇见的另一个我，会在我的一个角色中遇见。离开他那儿之后，我在回去路上，我就看窗外那个路过的这些街灯啊、建筑啊，我就突然间想到我曾经有个角色，就是在拍我一个人，可能一些很碎的过场戏。然后在换机位的过程当中嘛，就很快，我就一个人在旁边一个角落里待了会儿，其实也没事儿，但是我就那一刻，我就突然间想哭。旁边虽然在忙啊，但是我就一个人好像在那个角落里，我就感觉到这个角色，这个人物，曾经真的存在过。然后呢，我心里就有一种在跟他对话的那种感觉。我说，我说你是什么时候的？我说你是不是真的存在过？那个角色呢，也是我在演戏的过程当中的一个转折生命角色，叫萧景瑜。就是我去年在拍第2部的时候，一个人在角落里，我就觉得这个人真的存在过，就存在过，我曾经见过他，这种感觉，就一个演员和角色合体了。对，那种感觉就遇见了哈。对，就是遇见了。时空里那种就重叠了，就撞击了。这个角色也是给我职业生涯带来一个转折的一个角色。那种是比相信更大的力量，我觉得。智胜有吗？我还好吧，挺独特的。有2个智胜就可以演漫才了。对，有2个智胜可以演漫才了。我还好，但是我碰上那个，我当时去演戏的时候，会有光剃，就是4个剃光的那种，然后跟我长得巨像。霍兰哥他们不也有去我那个戏吗？一开始在那盯着我半天，我在那边，我在喊他们，他说你不在那边吗？然后一看是那个我那个替身，就长得巨像，而且我俩之前都没见过，我俩说话的表情都有点像。哦哟，真的。他也是山东人吗？他不是山东人。那个人他自己有什么感觉？他见到你的时候，他也很震惊。他跟我说哥，我也没想过我有一天能当男1号的替身。其实表达那个意思就是没想长成这样你能当男1号。他说我也没想过长成这样能当替身。所以说这个事情对我的感触还是挺深的，因为长相肯定会带来很多问题。这个事情是大家对你最直观的一个。会释放的一个信号，所以他当时看到我之后，他经常会说我治愈了他一点，就是庞征也会说的那个叫他看到了另外一种可能，因为他只在这个长相上看到了不好的东西，但他说在我身上看到了一些可能性，看到了一丝温暖。就是那个时候，但是他也很快乐，也很开朗。我不是说那个他就不快乐不开朗，但是他一定会是带给过他一些不一样的东西。所以说我俩看到之后，真的是互相治愈的一个过程。我俩感情就在现场就特别特别好。那你们交谈的话，你们能谈得来吗？谈得来。频率什么的话，就是我们曾经因为长相受到过那些的伤害，很类似，你知道吗？那些的伤害很类似。就那个时候，我看到他，我真的就是觉得，我相信了很多事情，就是你的局限性，在这个局限性里，可能你能很幸运，就是你突破了，但是你也知道这个东西就可能就是你的局限性，很奇妙的命运，很奇妙，因为离得很远。是社会心理学，社会心理学后面有它的必然，这命就是必然性嘛。但是你说的像个时间原石一样，就看到另一条生命线的那个感觉。对对对。最难的地方来了，就是我们需要在4组当中选择2组，不仅要选择2组，而且要猜出一个顺序。
就是导师们评价的第1名和第2名分别是哪一组，然后我们会在后面的照片上盖上我们2粉的红章。如果我们的猜测2组正确，而且顺序正确，点亮这一期的这盏灯。第1组王韵林，我现在来说，然后第2组李雨佳。按这个顺序来，韵林和雨佳，这是易老师的。哎呀，我这反驳专业了。就在我心里，雨佳他们第1名，然后韵林他们第2名。反驳这么大呢？到了个个儿，基本是一致，掉了个个。我只是很羞于、很惭愧于和王子奇经常想的一模一样。是可忍，孰不可忍？我也是这么觉得的。雨佳和韵林，雨佳和韵林，我觉得在采访技巧上，包括在整个的感受上，可能是韵林给我的感受会更好一点。但是我又考虑到节目的一个整个的呈现上，像易立竞姐说的那个有种、有料、有趣，我觉得相比于韵林来说，可能雨佳更贴近这3个一点。因为我觉得泽来女老师她在里边又讲了很多爆料的东西，又有很多态度的东西，然后又有很多有趣的东西、有料的东西。我觉得这个可能从我对这个的形式感判断来说，雨佳第1，韵林第2。我觉得智胜都已经连宣发这块都考虑上了。哪个能上热搜呢？俊林呢？好难啊！你就按照自己真诚、真实的想法说。我真实想法跟他们2个一样。我从几个小细节的话，你像诗文在旁边的那种提醒，也是代教老师们一直看到的东西。就是因为它也是这个打分的一个层面，那个 team 的感觉。对，有道理啊。我从配合的层面来说，我可能会觉得说他们的配合可能会更默契，对，更默契，然后也更恰当，对吧？对，他的那种举牌很恰到好处，对，又给了他提醒，又没有让嘉宾感受到这种在采访的突然跳出来那个状态的束缚当中。所以说这个可能是我投他们第1的一个点。有刚才俊林说的这个 team 的这个合作的状态，这个要素引入之后，在我心里稍稍占得一点先机。我觉得雨佳这从2个人的角度来讲，那确实棒，他们2个人相得益彰，珠联璧合。但是王玉在最后一组上起到的作用确实又有限了一点，这怎么弄？哎呀，我可能有一个不太一样的选择。嚯！我其实是有一点想把第2名给到庞征的，但你说李雨佳那一组好不好？很好啊，所以我其实特别急。这好难啊！这次我们很少出现如此多的答案，百家争鸣的这个多好啊！这说明这些年轻人们都在成长，成长太快了。当大家分享了这么多理由之后，每个人心中应该升腾起一个自己的答案。我们还是老规矩，我们用举手的方式。我们先为第1名举手，心中认为在刚才4组采访当中，觉得这个第1名是王韵林组的。3、2、1，请举手。来，你什么时候被挖过去的？你最开始不是？对呀，你不开头的吗？因为我说了，我自己内心是排第1的是韵林他们那一组，但是那既然2位专业的都说他们依然是第1，那我肯定是选韵林这一组呀。这就是容易成长的人，不犟。采取了专业的意见。那个极有可能最后我们集体都是说了。不会吧，2位，我们今天一期节目可架在这儿了，访谈界的两个门派。王子奇，让你看看什么叫推免的实力，一会儿你等着。怎么把我架起来了？让你看看2个 master 的实力。master 合并了。哎，我就宁可是错了，我也要维护我心中的秩序。央视和南方内力雄浑激荡，中传和北科这边也是毫不示弱。
那我们直接投第2名。我认为第2名不是我俩都不举下手吗？你第1名，我们的这是太不尊重马斯特了。我给你提个名也行呀，你说。举，哎，觉得第1名是雨佳队伍的，请举手。优秀。觉得第2名是雨佳队的，请举手。哦，很棒，你这个真的太棒了。 3票，哎呦，这有难度。觉得第2名是韵林组的，请举手。嚯，觉得第2名是庞征组的，请举手。请举手。所以就是结果已经出来了。现在是第1名是王韵林组，第2名是李雨佳组。好，那接下来我们有请叶老师代表我们这个观察团的意见。 把这个章可以盖在他们的右上角。我们韵林和姿态是第1名，好的。然后是雨佳，加油啊你们！然后是诗文。好，结果即将揭晓。此刻呢，我相信弹幕也已经心跳加速了。我需要给在座的各位，还有屏幕前的弹幕的凹粉们一个温馨提醒啊！此时此刻。 可以呼吸。那我们到底最后结果如何？最后一段 VCR 一起来看。我们在这儿把前2组选出来，每人都说说自己的想法吧。我真的好难选，我真的觉得太难了。啊，他们也觉得好难选。跟咱们刚才是一模一样。赭蓝女那组还是比较好的。而且的确，可能采访对象也比较好，能够讲出很多故事，给到我们很多不知道的东西。然后林蔚整场她表达非常好。 虽然话有点长，但没有纯情绪表达，它是有它的逻辑在的。但是呢，它没有能够打破孟雨桐那个壳。但是就是端上去没下来，这是有一个缺陷在的。孟雨桐那组呢，我能看到他们每个人的巨大进步。我现在回想，杨利伟第1轮采访易老师的时候那个状态，和今天采访。 雨桐的这个状态，那绝对进步太明显。我觉得这个是不是跟您之前做了非常久的一个记者还有主笔有关？就是这些大量的练习对您后面做主持人有一些积累和积练。累吗？你觉得在格力上班的时候，你觉得你的前老板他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人？松弛多了。对他第1次太紧张了。太紧了。然后 Fly 这个呢 ，Fly 它对我是有难度的。 我把我放在韵林那个位置，我觉得我事先我得准备很多，因为我完全不了解这个领域，很多在我看来很复杂的问题，他没有一次看他那个稿子，非常充分的准备。姿态功不可没，我同意。庞征他有相当长一段时间已经把自己和张春的关系变成一个我在倾吐我的问题，然后获得了某种心理治愈。如果你按好看的话，赭蓝女跟张春一定最好看的2期。对，嚯！ 但如果你要按考核的标准的话，庞征他有真诚换来真诚，但很多时候其实并不是他问出来的。哎呀，跟易老师一模一样啊！英雄所见，果然略同啊。所以我们现在有一些纠结，我可能更倾向于 Fly 这一组。你们先讨论一下，也许我还会变的。Fly， yeah。庞征的确是真诚，面对真诚。 而且他抛弃了他整个的采访提纲，就是为了能够让自己的采访嘉宾更投入的来跟他进行这次访谈，这也相当不容易。可他确实，尤其到后半段，他忘了他自己的身份了。哦，庞征那个不会，这叫偶然，但是这个偶然怎么评价呢？他的经历真的就碰巧很极致，尤其是张春说，我之前来的时候还是带着一点情绪，但最后我完全放下了。所以我觉得在这点上，其实是庞征挺真诚、挺勇敢的，而且他也没有完全忘了自己要问什么，他还是问了几个还蛮好的问题的。姐，你有遗憾吗？就那几个追问让我觉得很舒服。但是我就在考虑一个问题，某种程度上2个人经历如此相同，有极大的偶然性。那如果把韵林放到这里来，肯定不会是这个效果，因为韵林没有这样的故事。那如果把庞征放到韵林那里呢，
会是什么样子，我也很难想象。但是话又说回来哦，像张春这样的嘉宾是一个你很难去主导他的嘉宾，你怎么去问他你从小到大的故事呢？我不是说让庞征去主导他，我就觉得整体表现的这个状态是，就是我也在想这个事情哦，偶然性的这种碰撞在一起的感觉，所以我相对来讲对韵林那组稍微往上看一点。吕嘉呢？他们也要举手了，我感觉。他们指定也争到不行。嗯，所以你心目中的前2是？你的选择是什么？我倾向于给到哇呀！不会吧 ？No way！他们的那个讨论和我们的讨论其实很像，很像，高度同构了。所以说明我们是专业的。专业，是最专业的2位老师，最顶级的，最顶级的。